大家好，我是一小点儿。我们在制作甜点中经常会涉及到打发蛋清，在蛋清中打入足够的空气，这些小气泡会在烤箱中受热膨胀，从而使食物拥有蓬松的组织。今天我们就来详细聊聊打发蛋清。首先，新鲜的鸡蛋比陈鸡蛋更适合打发，这是因为蛋白霜在弱酸性的条件下更稳定，而新鲜的鸡蛋是呈弱酸性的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酸性会慢慢减弱。放置越久的鸡蛋腥味也会越重，所以尽量选择新鲜的鸡蛋。很多马卡龙食谱会推荐使用放置几天的蛋清，这是因为分离出来的蛋清在放置几天后水分会流失，使得蛋白的弹性增强，打发更稳定。水分的减少也使马卡龙表面更容易结皮。在温度低的情况下，分离蛋清和蛋黄更容易，而在常温下，蛋清更容易打发。所以可以先趁鸡蛋凉的时候进行分蛋，等放置到室温再打发使用。许多食谱也推荐使用常温鸡蛋，以确保面糊在烤箱中受热均匀。打发蛋清最怕有油脂，由于蛋黄中含有油脂，所以要尽量避免蛋清中混入蛋黄。如果混入少量蛋黄，可以用小勺挑出，即便没有清理干净，混入极少量的蛋黄，蛋清也还是能够打发的。分蛋可以使用徒手分蛋，或者借助工具。无论采取哪种方式分蛋，都建议在一个单独的小碗中进行，以免不小心打破蛋黄，毁掉一盆已经分好的蛋清。打发蛋清最好使用干净无油的玻璃碗、金属碗或者瓷碗。由于塑料碗不论怎么洗，表面都容易残留一层油膜，所以不是最佳选择。蛋清本身就是含水的，极少量的水分并不会导致蛋清打发失败，但是水分少会更利于打发。打蛋的工具有很多种，如果使用手动打蛋器，一次最好不要打太多蛋清，否则体力跟不上很容易失败。手动打蛋，机子型搅拌比画圈搅拌效率更高。手持电动打蛋器最常见，效率比手动更高，可以随时停下来观察打发程度，打出来的蛋清也比较细腻。如果是一次打发10个以上的蛋清，除湿机就是更好的选择了，可以节省体力，但是要注意控制打发的速度和时间，以免不小心打过。因为蛋清在弱酸性的情况下打发更稳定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蛋清中加入一些酸性物质来稳定蛋白霜。常见的有塔塔粉、柠檬汁或者白醋。关于放盐的效果说法不一，所以最好还是把盐加在其他材料中。糖分在蛋白霜中除了有增加甜味的功能之外，更重要的是能够稳定蛋白结构。溶解后的糖浆在蛋白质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能够稳定蛋白结构，保持住里面的水分，并使蛋白霜不容易打过头。加糖的最佳时间是在蛋清出现鱼眼状大泡泡的时候，这时候蛋白质分子原本的折叠长链结构被展开，并在之后的打发过程中形成新的结件，变成泡沫。如果糖加入的过早，会阻碍蛋白质链的打开；如果加入太晚，容易使蛋白脱水而消泡，糖分也会因为溶解不完全而使蛋白霜不够细腻。我通常在蛋白出现大泡泡的时候，开始逐渐加入糖，大概分3次加入，每次等糖分溶解之后再加入下一次。高速打发蛋白虽然更快，但是短时间内打入大量空气，容易造成蛋白霜不够细腻，因此可以使用中速打发，或者先高速打发，再使用中低速整理蛋白霜，去除里面的大气泡。使用电动打蛋器打发要尽量保持打蛋头垂直，避免飞溅。打发过程中要不断地移动打蛋头，确保每个角落的蛋白都有被均匀地打到。蛋白霜在打发的过程中会慢慢变稠，经历湿性、中性、干性发泡以及打过头的几个阶段。提起打蛋器，如果蛋清呈现大弯钩，这是湿性发泡；如果蛋清稍稍弯曲，这是中性发泡；如果蛋清能够直立，表面细腻而有光泽，这是干性发泡；如果粗糙的像肥皂泡，这是打过了。打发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，所有的状态都指的是一个范围。只要蛋白霜的状态在食谱要求的一个大致的范围内，打发状态的细微差别并不会严重影响你的成败。通常来说，蛋白打发程度越高，膨胀力越好，蛋白霜支撑力和韧性越强。所以在制作轻乳酪蛋糕或者蛋糕卷时，我们会打到湿性或中性发泡，以免蛋糕膨胀过多而造成表面开裂，或者在卷蛋糕卷的时候因为蛋糕不够柔软而裂开。而在制作戚风蛋糕时，我们会打到中性至干性发泡，让蛋糕不容易塌陷回缩。打发好的蛋清在放置一段时间之后，就不要试图再去继续打发了，否则反而会导致它消泡。
最后，打发蛋白主要是让蛋白霜中充满气体，从而让蛋糕膨胀。所以在将蛋白霜与其他材料混合时，要注意使用翻拌的方式来避免消泡。如果打进去的气体因为搅拌不当都跑出去了，你的蛋糕自然就会长不高或者出现布丁层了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不要忘记帮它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。B 站的朋友请不要忘记转发、投币、收藏。我是一小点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